台北市疫情延烧，连医呢接连爆出医护人员确诊，就怕医院成为破口。市长柯文哲决定重启防疫专责旅馆，收治轻症患者。另外，为了催打第三剂的疫苗，柯文哲表示呢，下周也会增开7个中型接种站，并对65岁以下民众道德喊话，希望先让年长者预约施打。面对大批境外移入案例，台北市医疗量能吃紧，市长柯文哲决定重启防疫专责旅馆，负责收治轻症确诊者，因为他们不需要很多的治疗，重点是要防止再传染给其他人。把这种确诊的，但是轻症的，就在防疫专责旅馆隔离，因为他们需要的是隔离，防止他们再传染别人，并不是说他们需要很多的治疗。那与其把这个确诊者摆到所有的医院里，再造成到处都是黄线，你知道，反而危险的。疫情再起，民众抢打第三剂疫苗，而中央又把第二、第三剂间隔时间从5个月缩短成12周，符合资格者暴增到600万人。柯文哲只能压迫各大医院开出量能，增设7个中型接种站，还对65岁以下民众道德喊话：65岁以下的拜托你12点以后再来上网预约。我是觉得。当然，这不是硬性规定了，这是道德劝说了，就是早上9点到12点如果可以的话，让65岁以上人先上来预约。至于中央将重启1922平台，柯文哲表示，到1月23日前，量能都以台北市预约平台为主，24日之后才回归到中央平台。北市府与各大医院全力开出量能，希望能满足民众施打需求。记者游翔婷台北采访报道。疫情持续延烧，1月12号呢，单日新增境外移入92例，让台北市长柯文哲大喊匪夷所思。因为呢，他们搭机前都打过疫苗，也做过 PCR， 却在入境海关的时候呢，被验出确诊。柯文哲认为，新冠肺炎已经走向流感化，未来只能够跟病毒共存，不需要动不动就封城。台湾疫情再起 ，Omicron 变种病毒延烧，单日新增境外移入92例，台北市长柯文哲大喊匪夷所思。认为新冠肺炎已经流感化，未来只能想办法与病毒共存。打过2剂疫苗，又2天内做 PCR， 然后一天可以增加92例，有一点匪夷所思，怪怪的。到底是你要怀疑说其他国家做的 PCR 不准，还是怎样都不晓得？难道其他国家打的疫苗效果很差吗？我不晓得，这个有点奇怪，这恐怕再进一步研究。说是要和病毒共存，但有民众担心再这么烧下去，是否又要回到去年5月3级警戒管制？对此，柯文哲表示，台北市第二剂疫苗覆盖率80%，已经有相当程度的保护力，封城标准可以再提高。我们在台北市打满2剂有80%的状态下，其实要封城要干什么？可以严格一点的，我意思是说，不要动不动就封了。我跟你讲因为我最近知道很多那个餐厅已经尾牙都取消了，这个一定啊，这一波下去，已经哀鸿遍野了。历经去年3级警戒噩梦，许多产业都遭受严重冲击，好不容易撑到疫情趋缓，正要准备重新爬起，民众跟店家都经不起再一次重复的经历。记者游翔婷台北采访报道。连续举办第6届的内科千人捐血活动正式起跑，台北市长柯文哲特别出席宣传活动，同时感谢内科人热情参与。这一次呢，预计募得1800袋热血，加上之前累计的9600袋，总数渴望突破10000袋，希望能够缓解疫情下血液库存不足的问题。众人热闹击鼓，台北内湖科技园区千人捐血活动正式起跑。内科园区有5000家厂商，16万名员工，其中又以年轻人占多数。过去5届活动吸引6523人参与捐血，总共募集近9600袋热血。血很好了，因为血液本身新陈代谢啊循环，还有因为血液一直会增生嘛，所以3个月以上就可以捐一次啊，我觉得是非常有意义的活动。第6届内科千人捐血活动为期3天，共开设20个捐血站，预计可以募得1800袋热血，让累计的捐血数能够冲破10000袋。台北市长柯文哲特别出席宣传活动，感谢内科人热情响应。从过去到现在，我看统计资料已经捐了9500多袋，所以这今年的第6次一定可以超过10000袋。
那就拜托大家，你知道，踊跃捐血，你知道。台北内湖科技园区发展协会从108年开始举办第一届内科千人捐血活动，参与人数一年比一年多，已经成为地方特色。尤其在疫情闹血荒之际，更是血库重要补给来源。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年关将近，警方加强春安工作，刑事局侦破一起黑帮掳人勒索事件，逮捕林姓主嫌在内共12名嫌犯。搜索过程当中呢，还发现这个黑帮组织呢，涉嫌以假交友、真诈财的方式进行诈骗。目前已经接获多名被害人报案，警方侦讯后呢，将一干人等依违反组织犯罪等嫌，送台北地检署侦办。里面有没有人？上铐的林姓主嫌，两旁还有员警，全副武装待命。要进屋前，还要确认有无埋伏。因为嫌犯是黑帮重要干部，去年在桃园、台南等地犯下多起掳人勒赎与恐吓取财案件，包含3月中台北市林森北路上酒店丢掷爆裂物案，也是他们所为。那当时专案小组有权力查缉，刚将两个组织的案的成员都查缉到案，只是这个林姓主嫌是委身在幕后。那我们这一次就是采取以擒贼擒王的方式，将这个林姓主嫌实际查缉到案。林姓主嫌在内共12名嫌犯遭警方逮捕，现场起出空气枪等作案工具。另外，搜索过程中，警方也发现嫌犯还在住处架设诈骗机房，以美女图随机和民众加好友，取得对方信任后再借此诈财。目前已经有多位被害人向警方报案。那他之前都是透过暴力犯罪来进行牟利，包括像毒品或者是赌博、债务纠纷等等。那接下来他们结合了科技去设营的诈骗机房以及博弈事业，来谋取更高的不法利益。农历春节前，警方持续扫荡不法分子，这次以擒贼先擒王的策略锁定黑帮领导阶层，斩断组织金流，企图打击黑帮势力，维护社会治安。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家福基金会投入儿少寄养安置服务呢，迈入第41个年头，累积了4606户的寄养家庭，其中呢，每3户家庭当中就有1户家中有未成年人口，反而更能够相伴成长。代言人曾国成也呼吁呢，希望大家都能够加入寄养家庭的行列。孙爸爸一家四口担任家福基金会寄养家庭2年多，原本以为家中的两个青春期的女儿跟寄养童需要一点时间磨合，没想到女儿们都跟寄养童相处得非常愉快，甚至还因此增进了家庭关系。很常录影跟拍照，就会分享在我们的家庭群组，就说哦太可爱了吧之类的。就是虽然我们的话题可能增加的都是关于寄养孩子，但是这部分也促进我们家庭的感情。那希望他们的原生家庭可以透过我们拍摄的这些照片啊、影片啊，可以了解他们寄养童在我们家的一些生活状况。家福基金会投入儿少寄养安置服务迈入第41年，累计已经有4606户寄养家庭投入。连续第二年担任代言人的曾国成，家中也有未成年孩子，呼吁大家加入寄养家庭的行列。那家福中心做了一个最小的一个爱的种子，一个萌芽的单位，所以我何其有幸可以担任这样子一个这样的一个大前提、这样的一个主题的一个代言人。然后希望能够有一个这样的号召力量，我们不只是打开家门让爱住进来，我们希望能够打开家门让爱走出去。在每一年年初，我们必须靠着让媒体朋友的宣导，靠着代言人的影响力，让更多人愿意来尝试这份神圣又重要的工作。寄养家庭加入寄养行列之后，基金会也将在这一路上包括提供简介、训练、社工专业，更有喘息、联谊、健检、福利事项，提供不同类型家庭的资源，以稳定寄养童的安置。解藤的话，陈报报道。嘉义阿里山周围呢，因为不同海拔，除了产茶之外呢，也以台湾黑金咖啡闻名。为了让更多人认识全国最优良的咖啡豆，嘉义县长翁章良特地率领咖啡农北上举办成果发表会，希望能够建立嘉义咖啡品牌特色，除了让国人喜爱，更能够放眼全世界。咖啡壶、滤纸、各式品种的咖啡豆，充满着文艺气息的品牌包装，琳琅满目的映入眼帘。这些不是国外的咖啡豆，而是来自全国咖啡品质最好的嘉义县阿里山周围的咖啡农园。我们希望能够鼓励种植，我们希望能够往
更高难度的友善耕作或者是有机耕作挑战。我们希望能够走品牌行销，能够透过这样的方式来推动整个阿里山咖啡能够跟世界连接。为了协助嘉义县咖啡农园经营品牌聚落，嘉义县政府特别规划咖啡三部曲，更由县长翁章良亲自率领咖啡农大队北上，来到西门红楼举办成果发表会。27家杯测80分以上的咖啡农共同向咖啡采购业者、爱好者介绍自家农园的精品咖啡豆。那不管这个努力过程是什么，但至少到目前为止证明一点，阿里山的咖啡是全台湾最好的咖啡，这个地位已经不容挑战了。去年底，嘉义县府北上举办为期10天的嘉义严选庄园品牌周，获得相当多的好评。今年希望借由种植、品种、特色、行销等面向，让嘉义咖啡豆除了升值台湾，更能放眼全世界。记者曹东华怎么报道？我们家小朋友他读的是准公共的幼儿园，这次的补助在家嘛，我自己是觉得还蛮有感觉，代表政府有看到我养家的辛苦。我们养家很辛苦，从8月开始小朋友上学，每个月只要3500，这样省下来的钱就可以拿去像是成教育基金。对啊，小朋友买游戏机。什么游戏机？没有，吸尘器，吸尘器。0到6岁，国家一起养。政府为了帮助减轻照顾负担，入住立案机构有补助哦。你已申请了吗？赶快提醒亲友，有入住这些类型立案机构90天以上，并符合纳税状况，就可以申请咯。请于110年3月2日之前，检附相关文件及申请书，向机构所在地县市政府申请。更多资讯可上卫生福利部长照专区查询及下载申请书。卫生福利部关心您。使用路火一定要随时注意，严守人离火时的严格，建议选用防止锅子温度过高起火功能的炉具，要选择有炉火折断瓦斯装置的炉子。使用路火时要记得保持空气的流通，一定要定期检查线路，也要注意炉的清洁和保养。你这个账单一个月哦，至少要自己对一次。银行有规定，我们跟客户之间是不能有金钱上的往来。其实我自己帮别人理财那么久，我知道金钱的诱惑真的很大。这个还你，我说放你那就好了，我信任你的。虽然呢，银行有很多规定很麻烦，但就是要我们为自己的财务负责任。新冠肺炎疫情一波接一波，新北市呢目前可以施打第三剂疫苗的人数高达128万人。为了冲高疫苗的覆盖率，新北市政府呢加开了4处中大型疫苗接种站。市长侯友宜呢特别前往3重综合体育馆视察，就关心民众接种的情况，也感谢医护同仁的辛劳。364，因应 Omicron 变种病毒威胁，为了进一步提升疫苗接种量能，新北市政府13日开设4处中大型疫苗接种站，市长侯友宜特别前往3重综合体育馆视察，除了关心民众接种情形，也感谢医护同仁的辛劳。要施打的量是128万剂，所以我们一定动员所有的前总动员的接种站，不管是合约验所的481中大型的4个接种站，甚至成立的机动接种站，我们全面开打。我们希望开打的速度能够越快越好。另外，因应中央1922疫苗预约平台再度启用，侯友宜表示，民众除了可透过平台预约接种外，针对65岁以上的长者，更贴心规划双轨方式服务。1月17日至1月28日期间，将由区公所分区分里分时段造册安排完成接种。尤其长辈，我们准备在17号开打。65岁以上的长辈，我们会分龄、分期、分时段，再加上1922的预约，44万7000个长辈能够在17号到28号前面把它施打完毕。
卫生局提醒预约成功的民众，确认接种地点，备妥健保卡及小黄卡，依照预约时段前往施打，以避免人潮拥挤及群聚。现场等待也必须全程佩戴口罩，并保持社交距离。记者伦宏采访报道。为了平衡区域发展，新北市政府在三重区捷运先色公站旁边呢，新建了第二行政中心。1月13号举行的动土典礼，第二行政中心预计呢将在115年12月完工，为地下4层、地上26层的建物，包括了警察局、卫生局、交通局、劳工局、消防局、文化局等等的单位进驻，预计呢可容纳3000名的员工。为了带动大汉溪以北地区经济转型，新北市政府以公司合作的方式，规划在三重区捷运先热公站旁新建第二行政中心。13日举行开工动土典礼，由新北市长侯友宜亲自主持。侯友宜除了祈求施工顺利外，也期盼借由整体开发来翻转新北。这一栋建筑物就是未来除了我们指挥系统的便利系统以外，就是打击犯罪交通的整个全新北市的中心点。今天我们不是在盖一栋建筑物，不是在盖一栋商品，它是盖了一栋历史上要永远留下来为民服务的行政中心。侯友宜表示，新北市以新店14张到芦南芦北为南北端点，打造3条微笑曲线，加上板桥新板特区、新庄副都心与三重第二行政中心为3大轴心，推动整体开发。第二行政中心是建构新北3大轴心的重要工程，基地约9668平方公尺，规划新建地下4层、地上26层钢骨建物，可提供约32000平的办公空间。谢谢国际投资公司跟我们大家一起合作，请了单校现校日本最有名的建筑师，然后拜托程朝雄也是非常有名的建筑师来帮我们设计这一栋大楼，地下4层、地上26层，本来是 RC 结构，后来经过大家努力沟通协调变成 SC 结构。第一场开地平安，新建顺利。新北第二行政中心预计115年12月完工，串联板桥新板特区及新庄副都心，带动沿线以大众运输为导向的城市发展策略，不但提升在地机能，也会翻转及改善城市风貌。记者伦宏采访报道。养护工程处为了办理陈如桥五股端匝道拓宽，将在呢1月14号跟21号夜间12点开始呢，到翌日上午5点30分拆除五股区承德路桥部分的桥梁，进行匝道拓宽前期施工，届时呢将封闭陈如桥全线道路，请往来芦洲跟五股的用路人提早改由永安大桥通行。陈如桥为晚板五股和芦洲两地区的重要干道，交通量十分庞大。桥面段为2汽车1机车道，经五股下桥匝道处则快速缩减为2汽车混合车道，导致经常发生交通事故。有拓宽增设机车道的需求，日前养工处正展开拓宽前期作业，拆除局部承德路桥，以利后续来施工。这个路桥拆除呢，目前只拆除跨过这个陈如桥这一段，这一段先拆除。因为我们现在陈如桥要拓宽，原本的陈如桥是没有机车走的空间，机车跟汽车是混合在增道，现在我们要把桥面拓宽，拓宽一个车道了以后，平面车道也要跟着拓宽，那这样的状况之下，现在看到这个陈如桥上面就宽度不够，所以我们这个拆掉了以后，未来的跨度会更大，那这个重新做的路桥会更美观更安全，动线上面也会更好。在1月14号到21号夜间12点开始到隔天上午5点半为止，养工处将进行承德路桥部分的顶盖、楼梯还有大梁的调离，届时陈如桥道路将全线封闭，请民众配合导引牌面来行驶，提前改由从永安大桥来通行。这个桥预计在14号的晚上跟21号晚上要做拆除的动作，在这2天晚上，因为有调离拆除的动作啊，那这个桥面会暂时做全线的封制管制啊，那是在半夜作业，那所以来往的车辆可能要转到我们永安桥哈，如果芦洲往五股方向要转到永安桥，这个部分我们在现场桥的两端都有做公告，那我们在网路上呢，我们也制作了很清楚的这个施工过程中大家注意事项，
以及管制的时间，同时也把这个公车受到影响的这个部分也跟大家做说明。新北市议员陈明表示，本次承德路桥局部拆除作业主要是为了提供日后承路桥五股端匝道拓宽工程的施作空间，待主体工程完工之后，路桥将一并复旧，持续提供民众通行使用，施工期间如果造成不便，请民众多加见谅。记者胡宇轩五股报道。因应春节连假将涌现出游及返乡人潮，台北区监理所表示呢，为了让返乡的民众在疫情的期间都能够安心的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已经透过稽查作业，请辖区内客运业者加强场站跟候车地点的清洁消毒工作，希望大家呢快乐出门，平平安安回家过新年。因应即将到来的农历春节九天连续假期，台北区监理所特别规划两大方案，要让返乡的民众在疫情期间都能够安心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尤其在防疫措施方面，透过稽查作业，也已经请辖区内的客运业者加强候车地点进行清洁消毒工作。为了哈，就是因应疫情呢，所以我们监理所呢，都在这个春节连假期间呢，会到他们场站去督查。那督查有两项，第一个就是他们的防疫设施，那第二个呢就是他们的安全设备。那有关防疫的部分呢，我们会要求看他们有没有在这个酒精量体温还有这些十连制的部分，还有他们平常在消毒的地方有没有确实做好。台北区监理所表示，春节连假将会涌现出游及返乡人潮，公路总局为鼓励民众搭乘公路客运，并要求客运业者在相关安全措施包括检查车子轮胎以及消防设备等部分，然而客运业者也完全配合好，让民众可以安心搭乘公共运输，顺利返乡和家人团聚。那第二项呢，就是他们平常安全的部分，譬如说他们的轮胎譬如他的安全设备他们的灭火器他们平常的这个酒测的设备有没有弄好。那客运业者呢都非常的配合，所以呢民众在春节期间搭乘大众运输一定是非常的安全。此外，监理所也呼吁返乡及出游的民众务必配合体温量测，遵循十连制乘车，并确实佩戴口罩等防疫规范，唯有做好自我卫生的防护，大家才能够快乐出门，平安回家过新年。记者黄佑贤新庄报道。我也需要喘口气啊，我快撑不下去。1966，我是个案管理师，是来协助您规划需要的服务项目。你一个人照顾妈妈真的很需要帮助，你偶尔会需要出差，建议您可以使用喘息服务，让张妈妈到日照中心去，每次只需要负担200元就可以了。200元，这样我就不用担心我不在的时候妈妈没有人照顾，这很棒哎，谢谢。车怎么开的？预防二次交通事故有法宝：一、开启危险警告灯，在适当距离放置车辆故障标志或其他明显警告设施；二、拨打110报警或119救护伤患；三、标会车辆位置，可用手机拍摄稽证；四、无人受伤时，将车辆移到不妨碍交通的地方；有人受伤时，当事人均同意再移动车辆。五、在路边或路外安全的地方等候警察到场处理，预防二次交通事故发生，放波化仪等就对啦。哇，宝宝好可爱哦！谢谢，这是我们第一次来产检，希望我们的宝宝也可以顺利出生哦。那你知道今年7月1日起政府推动的扩大产检服务吗？扩大产检服务？对啊，为了妈妈和宝宝健康，产检次数从原本的10次增加到14次，产检项目也增加妊娠糖尿病筛检及贫血检验，还有2次超音波检查哦，要定期产检哟。菜瓜布超人，芒果对啊，阿妈拍谁？我要救地球。对啊，好，你先去救地球，我来救公主哈。节电，节电，清洁家电，节能省电。你关时间哦。无法度，广告只有30秒。阿公确诊了失智症。这是我们感受最低落的一个时刻，很多时候
确认，才会让我们更清楚如何面对未来。善用政府的长照资源，帮助了我的阿公，也帮助了我的家人。全新的共寮行政中心呢，已经在年初的时候都进驻完成了。而旧建物该何去何从呢？市议员林义起呢就说，因为这个建物过于老旧，无法补强，目前规划呢是这个原址拆除重建。至于重建完成之后呢，应该会规划给共寮消防分队跟派出所来使用，让共寮区的行政机关办公环境提升，也连带提升各项服务品质。今年年初，共寮区行政大楼风光启用。包括区公所、清洁队、户政事务所、调解委员会，全部都已经进驻到新大楼来使用。硕大的办公空间还有停车位，也让民众在洽公时更方便，服务品质更加提升。我们从一月四号正式我们开始我们行政大楼一个启用典礼。那预计的那个我们旧的行政大楼的话，目前的话，我们后面会再移拨给财政局。那目前的规划应该是因为我们的建筑物的话，之前从民国46年到现在，我们的建筑物非常老旧了啊。另外有一些破损，而且需要耐震补强的经费的话，可能基本上效益比较不足。然后目前的话，规划是我们可能会拆除之后，在原址可能会搭配消防或是警察局的部分来盖一个新的一个办公大楼。而旧址共寮区公所建物自民国46年建造，没有无障碍设施，建筑本体也有多处漏水情形，用结构补强的方式已经不足以修复，因此旧大楼也将拆除重建。依在地民众的需要，我们将会和消防分队以及派出所共构，然后未来整个做结合之后将能够提供给消防分队还有以及派出所更优质的一个洽工的环境，也能够提高工作效能。至于拆除后重建会交由哪些单位进驻使用，共寮区长钟耀磊就说，目前规划给消防分队和派出所使用。市议员林义起也表示，共寮消防分队的厅舍也是老旧建物，提升办公环境品质是势在必行，因此也会逐步协助争取相关重建经费，让共寮区的行政机关单位能有更良好的办公环境。谢晨威，共寮采访报道。位在共寮区的共寮大桥，从民国88年新建至今，已经有20几年的历史。因此呢，桥面上有多处腐朽的痕迹，还有油漆脱落。为了顾及桥梁的通行安全，新北市养工处呢随即进行为期3个月的基座改善工程。护栏的基座锈蚀部分也全面拆除，改用不锈钢材质保固。目前工程已经完工。位在共寮区的共寮大桥，自民国88年新建至今，已经有20几年的历史，是地方重要桥梁。但因为共寮地区常年潮湿多雨，桥梁基座有多处锈蚀痕迹，恐怕会影响到桥梁的结构安全。对此，市府养工处在去年底也进场进行桥梁基座保固作业。我们每一年都会有固定的跟养工处都会配合做桥梁巡检的。那我们在去年的时候，就是有发现我们护栏的底部严重的锈蚀。那我们也是感谢那个养工处，在去年9月，那到去年的12月中旬，帮我们来施做这个护栏基座改善的工程。因为常年来锈蚀，那有造成很多的孔洞，下雨的时候雨水都会从孔洞里面流进，而造成了积水而产生了锈蚀的状况。那为了避免基座桥梁基座造成了安全的疑虑，因此我们在日前已经完成了整个防锈以及保固的工程，那总经费450万。这座共寮大桥平时的使用率还蛮高的，也算是共寮的地标，加上共寮这里是靠海，桥梁也比较容易被腐蚀，因此共寮大桥每年都会进行例行性维护及大保养。区公所和新北养工处在去年定期检修当中，发现桥梁护栏底部严重锈蚀，随即进行为期3个月的基座改善工程。
护栏基座锈蚀部分也全面拆除，改用不锈钢材质保固，目前工程已经完工。那我们护栏基座现在改善就是用整个锈蚀的部分就是移除，然后呢来铺设新的那个不锈钢的材质，那是希望说在过年前就是给那个返乡的民众能够看到一个就是一个美丽又安全的贡寮大桥。那这一次的工程最主要是针对我们车道旁的两侧，我们进行了整个包覆工程包板的一个汰旧换新，还有防锈的处理。那未来整个桥梁的施作完之后，也能够提供更好的一些行车安全。叶林也提到，这次工程总共花费450万，包括桥梁两侧护栏的基座汰换，还有保固，让历史悠久的贡寮大桥能提供给通行民众更安全无虞的用路环境，也让市容景观提升。谢纯威，贡寮采访报道。汐止区水源路一段巷弄的水沟老旧破损，只要有车子开过去就发出声响，让居民很困扰。所以呢，在这个工程呢改善之后呢，这个新北市议员白佩儒也到现场关心，过年快到了，希望这个沟盖的更新能够完成，让排水景观都变好。这是之前的状况，汐止水源路一段122号一直到168号这一段，原本都是这种老旧沟盖，时间一久，破损严重，也高低不平，只要有车子开过去压到，就会发出声音。尤其晚上时间实在太吵，所以针对这一段的旧水沟，汐止区公所也进行沟盖更新工程。而在过了青山路的水源路185号过来这一段，也有同样的情形。议员白佩儒也以建议款协助，让道路两侧的水沟接续改善完成。今天主要就是来水源路一段这边哦，因为自强里这边主要是属于它是算我们地方比较早期发展的社区，那因为这个社区的两边都是比较低的这个房子，大概都2-3楼的这个公寓，那如果说这个前面的这个水沟常常夜间车子过去，它会发出很大的噪音，然后人在走也不安全，所以里长这边其实从去年就希望说公所这边可以来协助改善水源路两侧侧沟这是里民期待已久的那个改善了因为这次感谢我们的义众来大力的帮忙让我们这条水沟能够改头换面，干净又安全的一个水沟，把它改善完毕我们要特别谢谢他，也要谢谢我们的公所大力的相助让我们在过年前能够顺利的完成。在前半段完成后，接续也将后半段一并改善，只见原本老旧沟盖全换成一体成型的新排水沟，现在也完工了。议员白佩儒也到现场关心。那因为在经费有限的情况下，那服务处这边来协助部分的议员建议款，希望说两侧呢都能够一并的来改善，那不只改善这个车子走的空间，也改善人走的空间，然后整个环境也比较干净，所以很感谢相关的单位还有施工的单位在这个过年前能够把这段工程呢来陆续的来完成，让大家在这个新年的时候呢能够有一个新的气象，然后环境也更好。沟盖太吵，老民透过这次的更新工程一并解决了噪音及排水问题，过年快到了，也让整体的环境更好。这陈慧玲，汐止采访报道。农历新年脚步接近，三芝区公所特别邀请书法名师谢瑞煌老师以及6位书法大师呢，一同来到公所大厅现场为民众写春联，希望新的一年每一位民众都可以平安顺遂过好年。农历新年脚步接近，民众开始居家打扫除旧布新，尤其是家户门面总会用春联来装点增添喜气，因此春联也成了民众的新春必备品。为了服务三芝区的乡亲，公所特别邀请书法名师谢瑞煌老师以及6位书法大师一同来到公所大厅现场为民众写春联，还有三芝国小的舞狮队也来到现场表演，为活动增添喜庆氛围。我觉得春联的意义还有大家都有看到这个是一个艺术，那甚至像春联都会有对仗会有一些文学的造诣在里面，所以当一个书法家能够写春联真的是不容易那刚好谢瑞煌老师在我们当地在淡水以及北海岸地区都是享负盛名，所以今天他们能够来让带给我们不止有新的气象
更有新的 美貌、哦、所以我们谢谢他们。新的春联将挥别旧的一整年，迎接新的喜庆吉祥到来。而每年都会到公所为民服务写春联的谢瑞煌老师也带来一份别出心裁的春联，要来送给三芝区公所，祝福公所的全体同仁都可以平安吉祥一整年。啊，这个是草书的那个老虎的虎字哈，跟后面那些都是草书的那个虎字。那财神到哈，福神到啊，我们在公所上班的同仁，我们的福神都到了哈，啊，平安喜乐，好，平安喜乐哈。啊，祝福大家新年快乐。一大早在公所的门口就可以见到拿着号码牌排队等着领取新春春联的民众，而书法名师们也现场挥毫，一一为民众写下虎年的吉祥画，画出应景的老虎意象，每一张都承载着书法名师们的新春祝福，希望新的一年每一位民众都可以平安顺遂过好年。记者平涵三芝采访报道。同样的也是这个名师挥毫赠春联的活动，是在这个淡水区的市民联合服务中心展开。这是淡水区公所所举办的活动，来为这个淡水区的民众呢写春联，让民众免费索取一幅幅的春联挂在大厅，充满年节气氛。农历春节将近，日前在淡水区市民联合服务中心区公所举办了一场由知名书法老师谢瑞煌带领着总共有五位书法名家一同为淡水区的民众写出一幅又一幅的精美春联，让民众免费索取春联。而现场也举办了开笔仪式，让整个区公所一楼大厅充满了虎年年节气氛。公所特别举办了这个新春虎虎送春联的这个活动，那邀请我们书法大师谢瑞煌谢老师以及多名的书法老师在现场挥毫，然后赠送春联给民众，给我们的乡亲，让乡亲那选到自己喜欢的春联回家张贴布置，那共同迎接一个新气象的金虎年。在区公所主任秘书服务中心大楼，主管们一起写下新春福虎送吉祥七个大字为活动开笔。公所表示，今年新北市市长春联相当特别，以平安祥虎代表安居乐业，而今年更邀请到了金氏世界纪录、新北市聚成堂世界最大书法课程书法总监谢瑞煌老师现场挥毫赠送春联，现场可是相当热闹。那今年由于疫情的关系那所以我们的生活跟各行各业都受到很大的影响平安也就是在这个情况之下最重要的。那所以今年新北市政府那也特别侯友宜市长也特别准备了这个平安祥虎，那台语就是平安雄厚谐音就是平安雄厚，这个春联要来赠送给大家，那也寓意说平安是最重要的，那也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都能够平安顺利。另外现场可以看到，除了大师挥毫之外，也有直接让民众拿取春联的地方，以及新北市的市长春联。公所表示，春联不仅是过年除旧布新、迎春纳福的象征，更是书法艺术的具体表现，让在地的居民有春联可以拿，更是让整个区公所提前感受过年的气氛。记者许端义电视采访报道。一氧化碳中结者诺贺奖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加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贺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好闷啊！你不要把口罩随便乱丢。有什么关系？使用过的口罩不乱丢是基本的公德心。这位小姐说的没错，最近因为疫情的影响，很多人出门都会自备口罩，使用后的口罩不要乱丢。应该要像我这样，随手丢入垃圾桶。那口罩可以回收吗？用过的口罩不是资源回收物哦。随意丢弃口罩，可以违反废弃物清理法告发，处以1200到6000元罚锾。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关心您。
其实我们并不需要，这才是我们要的世界，少一些会更好。延后到111年举办的110学年度新北市小学角力锦标赛，在新店文山国中的展开一连两天的赛事，共有11所小学参加。由于呢，从108年开始取消奖牌的发放，让不少获奖选手感到失望。经过新北市议员金钟玉争取，今年终于再度恢复奖牌的发放，用实质的奖励来鼓励小选手们。新北市110学年度小学角力锦标赛1月8号在新店文山国中登场，一连进行两天的赛程。第一天为国小男子组比赛，第二天则是国小女子组比赛。这次一共有11所小学参与，依照年级分为甲乙组，小选手们各个精神抖擞，上场拼搏。在新北市小学角力锦标赛中，乙组为国小3、4年级的学生，甲组为国小5、6年级的学生。虽然乙组参赛的小将年纪小，但不少选手上场丝毫不畏惧，勇气可嘉。而甲组的比赛就较为激烈，经常可以看见选手为了不被压制而落败，在场上努力的坚持，有的则是拼尽了全力展开攻势，现场的气氛紧张万分。这次的比赛，另一个让人关注的就是原本在108年取消奖牌的发放，只给予奖状奖励。经过新北市议员金钟玉的争取，今年再度恢复发放奖牌，希望能够给小选手们一个实质上的奖励。我们小学生一样要让他有所奖励，那所有的奖牌一样要发给他们，这是很重要的。当拿到奖牌了以后，他就觉得心情很高兴，就觉得很有成就感。那我们真的希望我们的国中国小，我们要从下面从越小的根基打起，每一个到了国中高中以后，自然可以开枝散叶。新北市议员金钟玉表示，角力运动在国小阶段的推广相当重要，所以借由比赛创造让孩子表现的舞台。而不少国小孩子在角力场上拿到的第一面奖牌，就是新北市赛的奖牌。对于孩子来说，不仅仅只是奖励而已，更是自信的建立。也期盼角力运动在新店区能够从小扎根，培育更多优秀的选手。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除了小学角力锦标赛之外呢，新北市110年中等学校运动会角力竞赛也紧接着登场。这一次呢，有19所的学校，将近300位的选手参赛。赛场上呢，竞争相当的激烈，因为除了要替学校争取荣誉呢，也争取全中运的资格，因此选手们各个全力以赴，努力拼搏。由新北市教育局主办，新北市体育总会以及新北市角力委员会协办，文山国中承办的新北市111年中等学校运动会角力竞赛，1月10号展开赛事。在开幕典礼上，包括了新北市教育局专委、新店区长朱思荣以及新北市议员金钟玉、陈怡君、陈永福等人都到场勉励选手，全力以赴争取佳绩。虽然我们在主场这边，包括文山国中、达观国中、五峰国中，我们有主场的优势，因为是在我们新店区，但是呢，我也非常鼓励所有的来自于今天到我们现场的选手们，你们是最棒的，尽量发挥自己实力。看到大家精神抖擞，相信已经准备好了，等一下比赛的时候展现出个人的实力。
拿到更好的成绩哈。新北市111年中等学校运动会脚力竞赛一连进行两天的赛程，第一天为国中组比赛，第二天则是高中组比赛，参加的学校多达19所，近300人参赛。新北市议员金钟玉同时也是新北市脚力委员会主委，他指出去年全运会脚力项目成绩辉煌，这都是有赖于基层学校培育选手，因此鼓励国高中组的小将们持续累积经验。全国运动会我们得了7面金牌，一面银牌，一面铜牌啊。那因为我们得了那么多的金牌，所以说让我们新北市整个新北市在全国的名次啊可以拉到前一二名。那我们希望所有的小朋友如果说有很多体力很多精力的话，可以来跟我们学脚力，那学脚力可以发泄我们的体力精力，而且最重要将来可以得到很多很多的比赛，学到很多的经验。场上奋力的拼搏，场边的加油声不断，每一位选手都希望能够获得亮眼成绩。由于在新北市赛当中，除了为学校争取荣誉，部分量级组别也关系着是否能够获得前往全中运的资格，所以竞争相当的激烈，就是期盼能够有机会为新北争光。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金山区西湖里多数家户位处山区，一直以来都没有自来水的管线，因此呢，民众都饮用山泉水或是雨水。健康意识抬头，里长希望能够在里内增设呢简易自来水，提供里民们安全的饮用水。近来终于在市议员白佩如的协助之下，简易自来水的藻井工程动工。完工之后呢，西湖里民呢将有望可以饮用干净的水源。金山区西湖里多数家户位处山区，一直以来都没有自来水管线，因此民众多饮用山泉水或是雨水。而健康意识抬头，里长希望能够在里内增设简易自来水，提供里民安全的饮用水。近来终于在市议员白佩如的协助之下，简易自来水藻井工程动工。完工后，西湖里的民众渴望有干净的水源可以饮用。很多年了，都我西湖里的里民大部分以前啊都缺水，尤其在旱季的时候啊，就缺水，然后就是要自己到下面来载水。在西湖里的山区，民众多饮用天然水源山泉水或是雨水，不像自来水经过净化过滤的程序，加上夏季总会碰上枯水期，常常碰上无水可用的窘境，因此在健康以及不断水的双重考量下，里长希望能够增设简易自来水的设备，也感谢市议员白佩如协助争取让工程顺利动工。那非常感谢我们新北市自来水这水利局啊，还有我们金山区公所的全力的来协助，让整个自来水的改善呢，透过这个工程呢，能让山上的这个用水的水源可以更加的干净，也更加的稳定。那这几天已经动工了，然后我们希望说在这个今年呢，能够尽速的来完工啊，因为这几天都下雨，那如果好天气的话，我们希望说今年可以顺利的来完工，然后让山上的水源可以更稳定，也民众的这个饮水的安全也提高。可以见到藻井工程已经开工，目前正在进行配接管的工序，预计完工之后，西湖里10到60山区有将近20户的家户可以受惠。而市议员也期盼干净的水源能够守护民众的健康，而山区的家户也不再需要在夏季枯水期来临时担忧没水可用。记者平涵金山采访报道。新北市淡水区贤孝里关怀据点呢，日前在岁末年终呢举办了成果展，展现了据点当中的志工们参与的这个多项活动，像是有这个有氧舞蹈课程啦，还有这个其他的舞蹈课程、动健康运动等等，都有这个非常丰富的成果。为了帮助据点发展呢，新北市议员蔡景贤还赞助了6万元。画面中的长者与志工与现场的来宾一起跟着前方的老师运动活络身体筋骨。新北市淡水区贤孝里关怀据点日前在岁末年终前举办成果展，展现出据点当中的志工与参与的长者长期学习许多舞蹈与有氧运动课程、动健康运动都有相当丰富的成果，因此为了帮助据点发展，新北市议员蔡景贤更赞助了6万元给贤孝里关怀据点，让长者可以一起同乐。第六就用心出钱出力，有些政府补助能够补助可以，让伊家己出钱啊，带动这人一寡送物件啊来斗三工，
种菜啦，什么摕来食，啊，中昼时拢爱食饭，有些暗时囡仔读书，若转来，啊，无法度时段还袂转来，伊就来食，来食因为老师，剩下老师在甲教，所有啊，即一寡来食跳舞，来食运动，感谢一寡老师，拢牺牲奉献。新北市议员蔡景贤表示，贤孝里里长过去为里内长者服务许多建设与照顾弱势，由于贤孝里位置比较偏远，大多都是零散的山区聚落，在开办关怀据点以来，让长者能够被妥善照顾，也因此需要加码支持据点的发展。对此里长也表示相当感谢，一年来吼啊，感谢咱这个新北市政府社会局吼，啊，个咱这个区公所，啊，个咱蔡金明议员吼，啊，个咱圣约翰科技大学吼啊，等等，啊，个一挂爱心人士吼来斗三工。有唱歌，有跳舞哈，等等的才艺哦，那可以看到长辈在我们贤孝里长的用心之下哈，他在这边的据点，他学习到很多，大家也很快乐。那同时，不只是针对于老人家了哈，这其实里长在之前针对于这些学生的部分也有一些课后辅导哈，那这里长非常用心，那公所当然还会持续来协助里长这边哈，那哪些需要公所帮忙的，我们一起来努力。里长说，过去一年以来，除了长者关怀据点的成果丰硕，去年也开始针对偏乡学童开办贤孝里社区照顾关怀据点儿童课后陪读计划，公所携手里长提供弱势家庭儿童，包括了贫困、单亲、隔代教养、外籍配偶家庭儿童免费参加课后照顾，使得家长可以无后顾之忧，得以安心工作，进而改善家庭经济与生活品质。记者许端义淡水采访报道。过年前爱心满满，今年呢，汐止区北丰里跟往年一样，募集爱心物资帮助弱势家庭，包括了白米、沙拉油、面条，还有小朋友的奖助学金。不过因为这个疫情的干扰，所以呢，现在呢，这个改由里长跟志工们把这些物资还有奖助学金送到呢这个每个需要帮助的人手当中。这是往年北丰里举办寒冬送暖的情况，先请大家吃点心之后，针对里内近百户的弱势家庭开始发送罐头、沙拉油、卫生纸等生活物资，每户领着大包小包的爱心，最后还有爱心人士每年都会来发红包给小朋友。不过今年遇到疫情紧张，北丰里办公处配合调整，虽然没有办法办活动，不过善心人士们的爱心不中断，募集的物资还是排满了长长的桌子。疫情本来是较烦的啊，啊，结果有阵即几工阁压起，啊，我本来是要叫大家来领，啊，是讲我等来一摆遐侪人哦，惊阁感染，啊，所以咱就啊叫咱一个副区长啦，啊，甲恁善心人士、甲恁关心者、甲恁议员来甲恁坐镇、求证一下，啊，咱这物件要递倒去，啊，人拢来签名。我非常感谢哈，我们北丰里陈里长哈，还有我们肃清善心人士哈，啊，足发心的啦，咱这个冬令救济哦，跟咱北丰里哈做了上好哈。已经延续了快20年，我觉得这个精神非常非常不容易。那今年呢，陈里长为了特别配合我们市府的防疫，他将会把这个冬令救济的这个物资，挨家挨户的送到需要的一些家庭里面，我觉得他非常辛苦。连续20几年真的不容易，受帮助的孩子都出社会工作了，而且每年募集的物资都越来越丰富，从鸡蛋、白米、泡面、白米等等。而这位叶小姐住在附近，知道里长每年都会寒冬送暖，今年也特地加入，希望尽自己所能帮助需要帮助的人。我们北丰里的里长他很发心，而且看到每年这么热心的帮忙别人，他说我们有能力也可以跟他一起参与这一项活动。虽然这次疫情无外好，但咱也当过，咱嘛就好别人也当过安尼。啊，所以我这逐年拢有办。啊，今年好不容易阮，舞食久啦，啊，终于咱圆满啦，看到大家咱过年啊，我就真欢喜安。关怀心、感恩情，募集善心人士爱心办理冬令救济，这满满的物资，等过年前，里长还有志工都会来一一发送，让里内弱势家庭都能够过好年。记者慧玲汐止采访报道。至于双北地区有哪些最新的活动消息，请看我们的生活看板。